这句广告台词你一定不陌生，就是刮纳西波后零星西欧杯耶。30多年前，中医师许荣柱推出的保肝丸广告是红遍了大街小巷，而如今他的孙女为了传承阿公的精神，就推出了文创中药茶包，想代替阿公把中药的故事说给年轻人听。3不5时听到消费者点评，就是反正蛮夸张，跟我说什么就像仙丹一样什么之类，我就说你这个千万不要讲，我就说你这样人家以为我广告不死。渐渐我就会觉得年轻人就是好像我开始在注重健康，然后就是去喝这个茶，我就觉得蛮开心。